我问你啊，我，如果啦，如果，如果我问你，我向你借钱，你可以借我多少钱？最多最多。最多记得2块。爸，你不要玩呢，serious 点。没有这个，没有，再我两还没有想到像以前那个。，what the fuck？你不是很有钱的吗？你说你有钱，我钱包里边还是有钱的。咯，所以最多是，最多的，我会还你的。我问你，如果罢了，如果，真的有这样少钱包没？真的有这样少钱包没？我看到我都心痛了。哦，所以你最多可以借我多少？如果罢了，啊，多少？怎么讲起来？最近缺钱啊，我也是缺钱。所以总体来讲，你可以借我多少？最多？啊，如果我自己也吧，不知道，我会还的。我自己也不知道，这也是有钱人挣。可以啦，算了啊，你有东西啊，拜拜，谢谢啊，坐，我刚有东西讲了，什么东西？那怎么样？你要讲吗？你是拍片了？你觉得嘞？你每天都拍啊？哪一种？游戏天啊！啊，是我没有每天拍呀、多少？六十呢？怎么拍呀、啊？我自己都不知道我的手机。我自己不知道我有没有拍，几个月没有拍啊我？我不知道你哦，我看到你很久没有 post 掉了哦。我一个月啊。这么你不要 pose，没有 video pose，不懂要放么子啊？哇，没有 idea。哦，我也是没有 idea 哎。其实哦，我跟你讲啊，我不知道你知不知道啊。我肯定不知道啊。其实哦，其实我在录这，你知道吗？我不懂。啊，你真的不懂。就你准备在我的 channel 那边呢、啊？注意我下一个影片。我知道了，你要弄什么是吧？啊，对。哦，哦，OK。我跟你讲啊，OK，坐。Hello，YouTube。OK，拜拜。Let's go 啊，别跟这些。OK 啦，我会放那个你的 你的那个 channel 放在后面那个影片的结束这那是边。马赛克线，拜拜。OK，拜拜。OK，现在完了。我不知道为什么不知不觉会聊到去 YouTube 那边，因为他不知道我是在 prank 他的啦。OK 啦，我刚才紧张了嘞，因为他也是没有钱。这 video 就到此为止啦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就可以 like and share 啦，给我知道你还想要看更多的 prank 啊。所以这次算成功，耶！拜拜。Invincible.